各位晚安。好，这个后面听得到声音吗？哦，这边 OK 哦，好。欢迎各位来到我们想想人文空间哦，我是这边的总监张瑞全。那今天也非常荣幸有这个机会，跟我们这个真的新书发表会的作者本人可以一起谈谈我们喜欢的音乐跟我们关心的事情。那其实这个也是我经营这个地方最主要的目的。为什么？因为可以跟我的偶像坐在一起。这个今天达到其中一个目的了哦。那说实在，说偶像真的不算过分哦，因为像我现在手上拿的这本书，你们如果刚刚在在我们下面一楼有买到照片是新出的朋友，声音部分你看到的版本是不一样的，是这个版本，对不对？这是新的增订版10周年增订版。那我现在手上这本是我当年当我还不认识解释的时候，去呆呆的去书店买了一本，很想要看，很想要把它看完。那我必须说，看完之后，我发现，真的有人跟我对音乐的想法是一致的，一样的。我们相信，不管是什么样的音乐，这个音乐除了享受之外，它还可以改变些什么事情？它好像还可以改变一些什么事情，而不只是单纯的觉得好听、舒服而已。音乐还是可以改变一些什么事情。那今天我们就非常特别的有这个荣幸邀请到铁志来我们这个想想人文空间做这样一个新书的座谈。一方面我们会一方面我会聊聊这本新书，一方面我们也有一些特别的面向要去探讨。所以就是因为过去从这个新书发表会的这个消息公布之后我们常常就接到这个要来报名的或是表示要来参加我们这个座谈会的朋友，他们通常会说，我就是从小看铁志的书长大的或是从小听我瑞全做的音乐长大的我都觉得很惶恐因为才惊觉这个真的是时不我与因为时代好快所以我们就赶快想说，能不能再找一个人来降低我们的那个女坛人的平均年龄那终于找到了我们的小虎王小虎在这边这是我们的小虎。那我们也特别介绍一下他他其实在去年318学运的时候，相当的出力相当出力这个帮我们在音乐里面睡了很多天代表我们努力，代表我们不能到现场的人他去做了很多事情，也是还有他整个团队的这样的一个奋斗。OK， 所以我们今天基本上我们的主题是这个声音与愤怒，摇滚乐可能改变世界吗？副标题：摇滚乐、青年文化与社会抗议。我们希望在今天的这个分享里面，可以稍微谈到一些我们觉得很重要的事情。好，谢谢。来，我们就先让铁志来开个头大家好，瑞全说偶像确实非常的过分了，因为真的是老朋友，跟在座2位都是老朋友。等一下会再谈这个渊源。我想先请问一下各位，有看过这本书旧版的就可以举手吗？好，差不多一半。那谢谢。有来过想想的可以举手吗？不错，不错，都还有没来过，所以非常好，新的市场。很高兴这次来到想想，因为其实我说跟瑞全老朋友，这是一个约定。因为当开这个店的时候，他就说希望有机会可以请我过来分享。那时候我就跟他说，我正在准备这个书的出版，我也非常非常想来这边。那么一来是我当然是希望自己也希望能够有机会去各个独立的空间去分享。那这个书之前只办过2次的新书展会，在台北、高雄都是在成品 ，OK 都是在成品。那我自己觉得出版社想要在成品嘛，出版社要卖书很辛苦，我也不能说不，我讨厌成品，因为成品卖出来是一个重要的管道嘛。那么，可是我自己就很希望安排自己的跟从北到南很多不同的独立空间，因为对我来说，其实这个好处不只是我个人支持独立空间，我觉得在独立的空间遇到的朋友会特别有意思，因为其实真的是分享会，说不是个演讲会。每一次的，我觉得这样活动大家都有很棒的交流，所以我很期待。那么还有一个原因是我自己很久
2、3年都没有来台中了，所以非常的兴奋。那下午朋友新手书店的老板带我逛了一圈，去了好办啊，去了他们那边啊，就自己觉得真的是，我说实话，包括我今天听到这些呢，我是非常非常的感动。那当然我也知道这几年在台湾很多新的这个力量冒出来，像各位这样的年轻的朋友，那么大家做不同的事情，比如利用这样的空间成为重要的基地，去推动新的观念、新的改革。你看我去每个空间几乎都会挂上那个反核旗 ，OK， 仿佛是某一种的 identity，OK， 很有趣，就每个都标这个空间。甚至我下午去的那个，应该叫做77，对不对？对，那个做那个手持精工的，也挂了发了那个岛国前进的那个签名，我觉得这太有趣了。这是一个新的台湾，那我觉得很兴奋这个事情，就是说有机会来不同的地方，台湾不同的地方跟不同的朋友分享。各位朋友可能知道，我过去2年半在香港，那等一下也会有机会跟大家谈到这部分，包括香港的，也许谈音乐啊、社会运动啊，或者是请问有要看何韵诗演唱会吗？明天在台中。有机会，对，何韵诗，那最好准备好黄色雨伞，准备红色雨伞。昨天台北只有400雨伞全场，所以大家可以准备，会蛮有趣的。那我想先介绍一下这个书的写作的背景历程，它的目的。那么再谈谈这个书10年来，不是这个书的改变，而是台湾社会的改变。因为其实音乐跟社会抗议，我特别跟瑞全说，这个书其实是去年要出版，那么去年正好这个书的10周年。其实想要出版是因为刚好那时候太阳花从开始到结束，在改写的过程中，我就很希望把这个书放在一个现在的后太阳花的社会脉络下来看，怎么跟现在的青年的抗议文化做一个对话。因为自己过去20年来，从我就20年前参加学运到现在，改变非常非常大。OK， 10几年前这个书刚出的时候，我们要找乐队、音乐人来参加我们的社会活动都很不容易。你能数到就这几个人，推理啊、声响啊。那现在太阳花可能有30几个、50、60几个队轮班上去演出，真的是台湾社会很大变化。所以这个是今天所以邀请到2位朋友。那瑞全自己本身是一个非常非常棒的创作者 ，OK， 就是写，还用他的音乐去谈很多社会的问题、台湾的议题。所以我觉得他不管作为这个地方的主人，或者谈今天的题目，都是再恰当不过的。那其实小虎也是10年前，我们其实都已经10年，当时他是大学生在经营念书。也是参与一个用音乐来表达社会的计划，用谭奈何的作品、唱奈何的作品。那当然一路以来做本土文化文学到社会抗议，所以我觉得这个今天跟2位朋友，给我年轻朋友来谈这个问题，我是真的很兴奋。这个书是04年出版的，2004年。我自己从小是个，可能很多朋友来听来朋友知道，我这个听摇滚的迷嘛，从小喜欢什么重金属啊、Led Zeppelin 啊。就是各种摇滚乐。那么小时候、青少年的时候、初中、高中的时候，你会觉得说自己有个感觉，听摇滚乐好像很酷，而且你很寂寞，不像现在大家你喜欢一个灭火器，旁边都喜欢听不酷了，对不对？热气现在很红。而小时候你喜欢一个摇滚乐手，很少人跟你一样，就 Deep Purple 这种重金属乐队，很少人听过 Pink Floyd 的。那你会，而且我读一些资料也觉得说，好像摇滚乐跟流行音乐是不一样的。可是不一样，其实说不太出来。有一些中文的一些文章会说，摇滚乐是一种反叛的姿态，其实也不太知道怎么反叛。但你隐约知道这个东西跟主流乐不一样的，因为主流乐不酷，摇滚乐很酷。那到底酷在哪里呢？对年少我来说是很懵懂的。你只知道你要好像听这个音乐是要跟别人有点不一样。我1991年进大学，念政治系。当时进大学之后呢，各位可能不知道有可能在座应该很多91年之后出生的。91年的台湾呢是一个后解严的时期，也就是说当时的威权秩序逐步瓦解，可是新的民主秩序还没有建立。要站起来讲话。用的这没回答。各位可能还记得听不到，压息了，回应很大。可以吗？好，小一点嘛。OK， 91年的时候呢，台湾国会还没有改选哦，还是万年国会。国会到92年才全面改选。91年的时候呢，总统还没有直选，甚至还没有决定要直选。OK，
甚至到92年我大二的时候，我们做了跟香港类似的事情。在座没有香港人吗？没有。我们为了争取总统直选，去占领中环，就是占领台北车站附近的，当时民进党代理占领总统府。台北车站附近的街道要求总统直选，因为当时执政党国民党是不主张总统直选的，他们主张叫委任式直选。OK， 派马英九出来辩论说，总统不应该直选，应该小圈子选举就好了。那我讲在说，那个时候的社会气氛影响了我，就是说91年我进去的时候，因为那个台湾处于一个转型的不确定期，所以我当时参加了学运社团。OK， 我大一都加入学运社团，那社团有一个学长叫林佳龙。OK， 林佳龙是我从小就认识的学长，跟他非常熟。没想到他10年有成。整个大学时间，我自己花很多时间投入这个学运。那学运是什么呢？就跟现在各位参加学运一样嘛。刚刚小虎说这几年大家好像打游击一样嘛。我们大学的时候也是无意不遇嘛。那个时候我刚刚提到，又是一个后转型的阶段，因为真的什么运动都参加，环保啊、反核啊、台湾独立啊，什么乱七八糟的都一定要去参加。你觉得你好像有一种年轻人的热情跟热切，你想要去冲撞，想要去改变这个世界。当然，最后世界未必被你改变，可是你起码在过程中改变了自己。OK， 那时候我就觉得说，哦，那我白天参加这些运动啊、读书会啊，那音乐好像变成我一个个人晚上的事情，我并没有发现这两个之间有什么连接。但慢慢的我就发现，因为我那时候太着迷于这种学生运动，或者为什么年轻人有这种理想主义，我会去看前一代的人，包括林佳龙，就80年代一批学运的人。OK， 我们还有另外一个学长叫郑文灿。我们大学的时候，我会很着迷前一代人，他们像我们进去的时候，其实面对的恐惧跟压力已经小很多了。但是文灿教他们那个时候80年代的，他们真的是，你去主张台大学或者要普选是要被记过的，你去出刊物是要被禁掉的。OK， 我会更往前看，看陆续时期，看1949年那一批很多青年，包括各位知道16事件等等，包括228是非常多青年人参与的。那个时候。我是一个外省小孩，所以对我来说是非常非常震撼的一件事情。每次都一边看一边哭，原来有这么多自己不知道的台湾的故事。OK， 好，除了台湾故事，我要去看国外的。那你关注学生运动呢，你一定会去看美国的。各位知道，在美国最重要的就是60年代，全世界60年代风起云涌的青年运动，它是反战的，是民权的，是性别解放的。OK， 甚至整个我们说的 counterculture 是一个反文化运动，包括嬉皮啊、大麻，是一个全面跟主流的意识形态霸权对抗的。突然发现原来在那个全面最重要的60年代运动里面，音乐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有太多的音乐人参与介入。你所说最红的那些人，不管是书里面提到 Bob Dylan， 或者是其他的 Peter Paul Mary， 其实每个人都不同的程度去介入这个。那这个就我觉得开始有趣起来，原来音乐。摇滚乐、民谣在那个社会变迁中扮演这么重要的角色。很多的音乐人，他们因为这个时代的这种大时代，他们必须回应这个时代。他们写作业，他不能够对这个时代冷漠，转过头去，所以他们回应了。那反过来，他们写的歌影响更多年轻人。很多人在这些歌曲里面发现，原来有这么多的不公不义。譬如说 Bob Dylan， 他当然是超级巨星啦，他其实后来没怎么抗议。我的书里面有写的比较详细。可是他早期都写了很多关于什么呢？关于很多美国这种种族问题，这个 racial 这个问题。那很多人从歌曲里面那种动人力量，就发现原来美国正在发生这么多这些黑人遭受到的这些不正义的事情。OK， 那么同样我们要回来台湾，你会发现这几年有这么多的乐队去回应这个时代，这也是受到某一种大时代氛围的影响。各位可能不知道记不记得上个月奥斯卡颁奖典礼引起蛮多讨论的嘛？那是非常政治的奥斯卡 ，OK， 大家有一天谈可能会有印象，有谈性别平权的最佳女配角，那么有谈同志的，那么还有最重要的是，最多人知道的是2个黑人歌手，他们获得最佳原创歌曲，那个电影叫《Selma》，台湾应该是翻上《逐梦大道》OK， 我刚看了这片也是哭得一塌糊涂，非常感人的。各位知道那个恰好是50年前嘛，当时 Martin Luther King 带领的黑人。真的就是面临着被打，然后被谋杀的危险，去争取民权。那么在那个演讲里面呢，就是获奖的江丹前他们得奖的时候，他们引用了一句话，当时比较少提到，我后来文章提到，他们说 Nina Simone 一个黑人女歌手，她说过，一个艺术家的责任，就是要去回应那个时代。你艺术家一定要去思考你所面临的这个处境。
你当然不用每首歌都很正直，可是去思考你所处的处境是个非常重要的事情。OK， 那么这个就让我觉得回到我自己，就是原来我小时候喜欢的音乐是有这么一个在社会变迁中扮演的角色，跟我日夜分开。我刚刚说我日是学音，晚上是音乐，原来两个是有一种紧密的联系的。那另一方面呢，在90年代初我在大学的时候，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事情，就是台湾的音乐也出现了非常重要的一个变化，就是出现了一批新的音乐人，我们简单叫做新台语歌。那这些各位都很熟悉啊，陈明章、朱约信、陈升、林强、伍佰。这个运动在台湾是非常非常特别的。OK， 各位知道，就是说我们谈抗议歌曲，那么在台湾的1987年解严之前，几乎不可能有什么抗议歌曲，因为国民党是审查非常严格的，每一首歌都要经过审查，而且这个歌不是你不是骂国民党才会被禁哦，你这个歌如果是你很灰色，觉得自己过得苦命也不行。OK， 很多著名的歌曲，各位回去容易 Google 一下禁歌历史，你会发现极其荒谬。威权统治的想法真的是非常荒谬的。OK， 他有一首歌，有些歌他说自己很苦命，那么政府会说，如果你拍你啊，是说政府对你不好吗？做的不好吗？这个很多理由是没办法想到的事情。所以谈抗议歌曲其实是非常困难的。所以到解严之后，在解严之前的党外运动，大家的歌曲顶多就是拿传统的台语歌曲赋予它新的意义，比如《望春风》，OK， 比如《望你早归》，各位都知道《望你早归》是因为当时在美岛事件之后，很多受刑人的妻子在演讲文上放这首歌，希望他的先生们可以回来。就是这些歌曲被赋予新的意义，因为你很难做新的歌，要接受审查。那么到解严之后呢，出现这一波，解严毕竟比较松了嘛，在88、89年时候出现了一个很重要的专辑，是叫黑名单工作室，它一个专辑叫《抓狂歌》，在里面就开始有明显的抗议歌曲，歌词里面明显提到我要抗议的4个字，抗议当时的万年国会。那么再加上他们是用闽南语唱，闽南语对他们来说当时是一种反叛的姿态 ，OK， 因为当时长期以来战后长期以来，所以喉咙也是受到这个打压、多元化的歧视，所以本身这个语言就是一种抗议的姿态。那么，而且他们的歌词几乎都是很多的社会事件或者一般底层的心声。即使去听各位听伍佰的第一张专辑，伍佰当然后来就怂掉了 ，OK， 但第一张专辑不管在音乐上非常的另类，蓝调的东西，或者他的歌词其实都非常厉害。那陈明章不用说了 ，OK， 最著名的专辑我到现在还非常喜欢，台湾最经典的专辑《下午的一出戏》，讲北投的故事跟台湾史的故事。那对我们来说，当时的年轻的学运青来说，我小时候听摇滚乐啊，我觉得老外很多音乐啊。那么台湾当然我们过去听罗大佑，可是你就发现原来台湾的这个音乐有这么强大力量。对我来说，它很摇滚，而它又这么跟社会的脉络是衔接在一起的，去跟社会对话，所以对我来说影响非常深刻。不过我自己在这个大学时期还没有想到说要去写音乐，其实花钱买很多 CD， 但从来没有想到后来会写音乐为生。OK， 那么到了研究所的时候，开始有些因缘机会在媒体上写东西。那么同时我也看到一些。比如我当时看一些音乐的杂志，西洋音乐的杂志 ，NME 啊这些 Q 啊这些音乐杂志，又有新的发现，就是原来很多音乐跟社会关系并不是只存在那个遥远的60年代，60年代大家常常看，Beatles、John Lennon 这个常常看，但可是原来在那个90年代后期，其实你发现一路以来都有这么多音乐人参与。OK， 比如说我印象很深的是，当时96年、97年，你看到 YouTube 开始关注第3世界非洲发展的问题 ，YouTube 也关注当时北爱尔兰要进行那个和平公投的问题。那么我还有一次，我记得这个书里面有写，现在公平贸易谈的很多了，90年末的台湾人没有人知道公平贸易。OK， 那么我算是比较早写的，我写的，是因为我看到各位小摇滚乐知道 Coldplay 酷玩 ，Coldplay 我书里面写到，酷玩乐队那个主唱 Chris Martin 手上写的一个字 Make Trade Fair， 让贸易公平。然后我就很好奇是什么东西。然后就知道原来他跟国外的一个 NGO 的 Oxfam 合作，做了很多关于去海地农民考察。那么我自己觉得说，因为我当时我是学政治嘛，我念政治学，后来念政治学研究所，我也一直关注政治跟社会运动的事情。那我想可能很多的乐迷并不会去注意这些议题，那么台湾的一般音乐书写者也不会去谈这些议题，所以也许我可以做一个衔接。当时我这么想，就是介绍这个背后的这些公共议题，所以开始写了一系列这些文章。那各位可以想象，其实这些。我觉得读者是少数的，
到了02年之后，我要出国念书。我2002年那一年30岁，我要出国念博士，去美国念政治学博士。我就想把我过去这些东西去重新 organize 写成一本书，告别我的摇滚青春岁月，从此专心念博士，做学术。OK， 就没想到误入歧途，越离学术越远。但是这个意思是说，这个书我当时出版的时候，恭喜出版社是不太愿意出。因为当时你们正常想到现在跟现在不一样，就是谁要去谈音乐跟政治啊？出版社觉得是很冷门的，里面谈反战这些事情。OK， 他会觉得说，好像只有你跟你们那群朋友有关系，所以其实一开始受到很大的这个掌柜的出版社是不愿意出的了。那没想到后来这个书竟然算是红了，我也很惊讶。OK， 可能真的是写的一本好书吧。重点是这个，我觉得给大家也是一个信念啊，真的坚持你做的事情。因为我在出书之前，我其实大部分在学术界做写硕士，所以其实我并不算一个比较多人知道的写作者。那其实这个书打开了我的一个写作的可能性。这个书出来之后，才有比较多的专栏邀约，甚至我之前跟台湾乐队也不太熟悉，因为只是做个歌迷在你家听。OK， 这书出来之后第二年闪灵 Freddie 要找我说，他办演唱会要做一些人权展览，Freddie 要合作，那么开始去介入这个场景。以前就是小歌迷在家听音乐而已，但是我跟社运界比较熟悉，从参与学运以来，还有学术界。所以回到这个书尝试做的事情就是去整理西方从摇滚乐的诞生到现在。所谓的现在，当时我最后出书是2004年，就是在美国小布希上台。各位知道，伊拉克战争刚爆发，美国在2003年攻打伊拉克。这个非常重要，是因为在那几年，在英国、美国出现大量的所谓的抗议音乐，所以对我来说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时刻。也就是说，我不是在书写过去，我在书写现在，而且我很有机会参与。我书写我参与很多的当时的反战游行，甚至听很多音乐会是直接叫你每天上街头的。OK， 那本来你在台湾读这些，我都是读西方的资料嘛，只是好像在做一种 translation，OK， 用我自己的话语写出来，但是是一种遥远的东西。可是这个时候变成一个真实的现在。那这个书其实写这50年来，我写不同的音乐介入社会的方式。我写不同方式非常重要，因为其实每一个音乐人他有不同的介入方式。有的人直接写了很政治的歌曲，他不一定上街头；有的人刚好相反。OK， 他可能写歌，他写的可能不是非常直接政治批判。譬如说 Radiohead， 大家都喜欢 Radiohead 写的歌并不是很直接，好像要你怎么样推翻一个政府，不是。可是他以前90年代末，他参与很多反权化的东西，主唱会直接上街头，他会在他的网站上列出一些 NGO 的一些 link， 让你去关注这些，比如说 Amnesty International 或者 Greenpeace 这些组织、公益组织。所以每个不同方式，那我书里面提到一些很有意思的例子，包括在90年代初期，有一群美国音乐工作者幕后的，他们组织一个团体叫 Rock the Vote， 撼动选票，是希望年轻人，尤其我觉得今年跟我们非常非常相关，因为那一年有非常多年轻，因为柯林都要选嘛，所以年轻人选票变得很重要。他们组织很多年轻人，希望去关注年轻人的议题，譬如说教育啊，文化政策啊，青年就业政策啊。让年轻人知道你不是政治跟你不是远的，是跟你相关的。他们用很多活泼方式，包括跟MTV 电视台合作，包括在演唱会里面有很多摊位找NGO来谈。OK， 他们当然并没有明显的表态，可是那一年大家都知道，一个是那个你要选老布希，还是那个年轻的玩 saxophone 的 Clinton， 那差别当然很大。所以这个组织非常重要，它一直在延续到现在，它也非常鼓吹去支持言论自由。对，所以有这样不同的例子，你会发现这个音乐力量这个。当然，我也提出了很多的反思在书里面，譬如说有一个新的篇章是原来旧的书没有的 ，OK， 是写乌斯达，1969年的乌斯达。乌斯达所有人听摇滚乐迷觉得一个，我的说法是一个未曾谋面的乡愁，因为大家都没去过，可是好像乌斯达就是代表摇滚乐的典型的。我们的印象中，如果各位没有看过的话，回去查一下 YouTube， 那个是很多的影像资料，就是30万的男男女女在那边听音乐，而且大家不是听音乐，那是真的是一个整个60年代反文化的结晶。他们裸体的洗澡，在帐篷里做爱、吸大麻，好像真的是一种反叛的文化，不只是音乐，所以成为一种我说它成为一种音乐节的一种乡愁。因为音乐节我们去，各位有去大港吗？没有。
以前我不知道，其实从来不只是音乐，我喜欢那个感觉，那种反叛的氛围。OK， 当然我在书里面提的一些东西，我觉得是这个新的频道我自己觉得蛮深刻的一个反思。我举个例子啊，我觉得我写的比说的好。我说的是，其实不要忘了那一年的 Woodstock， 它是发生在1969年。1969年，在美国的环境是什么样的环境呢？其实是很多过去的神话已经崩解了。1969年是美国的整个状况已经越来越走向暴力化了。这个暴力有很多层次，包括说美国的越南战争越来越被报道出来了。从1967、68年之后，电视报道出来美军在越南屠杀人民的情况。在美国的国内，过去10几年来，金恩博士的这个和平运动已经慢慢大家就没笑了。各位知道金恩在1968年被暗杀，60年美国真的是一个非常夸张的暗杀暴力不断。1968年4月6号，Martin Luther King 被暗杀，那么很多其他黑人觉得说，非暴力没有用，我们需要一个暴力革命，所以美国成立了黑豹党，决定拥枪自卫。那么同时，主流的学运组，当时有最大学运组织叫民主学生联盟，也出现了一个激进派系叫 Weatherman 气象人，他们也决定要暴力行动。他们喊出个口号叫 "Free the war home"， 把战争带回家。他们意思是说，你看我们举行多少的示威游行抗议，包围五角大厦都磨好了，越战仍然进行中，所以我们要让美国人民感觉到痛，让那些坐在家里的中产阶级感觉到痛。讲这例子跟台湾都非常相关。这样决定什么？决定去炸，采取恐怖主义行动，这个 Weatherman。但他们其实不要讲，他们炸是说不伤人，就是去炸这个警察、公部门，但是会轰炸、放炸让大家离开。OK。而且我想到其实蛮有趣的，其实过去几年，这个也许是给他讨论，我可以先讲。我自己感觉到过去几年我们做了很多社会运动，也觉得让他觉得好像越来越不同。所以各位知道太阳花之前的行动，其实从内政部 ，OK， 所以今天有口号从这开始嘛，对不对？今天猜到明天猜政府。那当时因为我跟一些圈内的朋友，大家也觉得说，包括反而的朋友、绿魔的朋友，觉得每年好像反而游行这样，已经2012年找到最大了，有没有更激进的方式？所以这个运动者都会思考这个问题。OK， 那回到这个，我说 Woodstock 为什么讲这个？就是说 Woodstock 很爽，你在那边吸大麻、裸体洗澡，然后听音乐很爽。可是外面那个世界是越来越暴力跟血腥，每天大家看到的电视都是各种的炸弹，不管是美军杀人或者恐怖的这些激进学生派。那你 Woodstock 结束就回家了吗？好像世界没有改变嘛。所以我说 Woodstock 只是草地上与泥浆中建立起了一座解放城邦，是天真市民们一场华丽的冒险。他们只是想天真的逃逸出体制，而没有人改变捆绑他们的社会结构和政经权益，没有人阻止这场战争，没有办法改变美国的种族主义。所以最后，虚幻的 Woodstock 国度瓦解了。从此之后，反叛王国的子民成为新市场的消费者，他们或者他们的后代，在音乐周或演唱会上享乐玩耍，购买嬉皮文化与另类文化的商业产品，反叛了乌托邦。最后背叛了自己。本来 Woodstock 是一个反叛的乌托邦嘛，他们最后背叛了自己。其实在里面，我自己觉得蛮多都值得我们现在对话。那这个是摇滚乐后来的一个宿命，这也是我在书里想要提出的很多反省，就是反叛很酷嘛。我也很鼓励大家反叛，我们每个都觉得去挑战现代结构很酷，但是常常那个反叛就变成一种姿态、一种语言、一种商品。那最著名的不用说，就是尤瓦拉嘛 ，OK， 全世界最红的商品。这个是非常讽刺的事情。那摇滚乐也常常这样，摇滚乐历史也是这样不断的轮回。譬如说书里面提到另外一台朋克，朋克是非常重要的例子。朋克的出现是为了挑战之前摇滚乐的传统，那种明星、工业的庞大的音乐的一个大演唱会的。所以在1977年 ，The Clash、Sex Pistols 出来挑战这个东西，结果哇红了，因为他们太酷了，年轻人喜欢。Major Label 大唱片公司买他们。那么从此，唱片公司就制造了更多的朋克乐队 ，OK， 所以慢慢死掉了。同样的，在90年代初出现了 grunge， 西雅图出现 grunge， 你有 Pearl Jam， 你有 Mudhoney， 有这个 Nirvana， 非常另类，非常酷，穿着很随便，结果突然爆红了。
那就市场上出现更多这种光之乐队，资本主非常厉害，资本主会看到这个闻到这个东西，然后马上制造出更多类似的东西。OK， 但是我不想说这个是悲观的，我也不想让这种反思跟批判变成一种 cynical， 变成一种犬儒。其实我想说的是，很多时候，第一个，即使60年代是个神话 ，Woodstock 是个神话，摇滚乐的理想主义跟反叛是个神话，它的确是个被建构出来的神话，因为摇滚乐本来就是一种商品嘛。但是这个神话其实还是可以不断的启发我们、鼓励着我们。你看到这些故事的时候，你确实会感动，而且你确实会知道说，哦，原来有这种可能性，我可以去做这样的反抗的可能。另外，虽然说反抗最后商品化，可是你看到历史上也不断会有新的力量出来。一个音乐，一个大咖的明星死掉了，但是会有更多人从边缘冒出来要挑战这个东西，一直是这样不断轮回的。所以整个来说，我自己觉得并不是悲观或者是虚无的。我觉得我们永远去看那个新出来的爆发的力量，永远成为那部分或者支持他们。OK， 最后讲到说这个书增加很多新的篇章，因为想要这个买过旧书给他买一次。OK， 那么。为什么要出新版？当然，因为这10年之里总有些成长嘛。然后其实从上一本书就出了第2本书，这个我自己非常喜欢这本书啊，叫《时代的噪音》，是2011年出的。哦，其实说实话，我要大家买书跟我没什么关系，因为我已经拿到版税了，虽然不多，但是书店进的时候书卖不出去很辛苦，所以其实为了他进了10本都卖不掉，我真的对不起他们。OK， 那这个是我自己很喜欢。声音与愤怒呢，它是以60、70、80、90这个事件类型来谈音乐跟政治的关系。譬如说，我也谈同志，因为70年代初有一种音乐叫你讲，像我来跟你聊天的，应该是他，对，我下回跟他聊他。是。我说什么？太开心了。好。那个声与愤怒是谈事件嘛，我也谈了，比如说音乐类型，像 glam rock、华丽摇滚跟同志的关系。那这个书就是谈人，我自己后来发现我对人的很多理解不够深入，所以我就开始写10个人的故事，从比较出名的 Bob Dylan、John Lennon、U2。那么其实写这10个人，我自己都觉得花非常非常大的力气，包括比较小众的，比如 Billy Bragg， 或者更小众的，像 Joe Hill 这样的比较少人知道公益歌手。那么我写这10个人有一个目的是说。其实我写10个人也不是随便挑的，我写的是10段历史。我很刻意是说这10个人代表不同的年代或不同的运动来写。比如我写了一个 Billy Bragg， 我就强调英国的社会主义歌手，他跟财界主义的关系。写 U2 我就特别想强调他跟全球化的关系，就把这个人把那个历史放进去。OK， 所以这个我觉得是可以交相对照来看，而且我相信也算写比较深入。那么新版《声与愤怒》呢，第一个在旧的架构里面加入了一些东西，像我刚刚说 Woodstock。还有一些黑人权运动的歌是过去写的不多的，在我这几年对黑人的角色非常有兴趣。那么另外就是这个所谓的英美之外的加了大部分东西，包括可能在座朋友比较熟悉的捷克的宇宙塑胶人，这是比较早期的文章，后来我改过了。那么包括在这几年成为全球反抗偶像的，在俄罗斯的 Pussy Riot 几个朋克的女性主义的团体，那么2012年他们被逮捕。因为去了一个东正教教堂唱歌，批评普丁，批评东正教被逮捕。OK， 所以我写了他们。同样我写的，其实我针对并不是一般的乐迷，我也其实蛮希望跟乐迷之外的朋友对话，或者对年轻人来说，我也希望透过这个书其实是去理解社会史或政治史，因为我自己学政治的。所以比如说写 Pussy Riot 的时候，我就会把这个俄国这几年从普丁到整个俄国反对运动的，就比较简单的去写这个背景。希望大家不只了解这个乐队，也希望了解那个更大的那个 social context。那么我也写了这几年写的关于拉丁美洲其实2个非常非常重要的，所有喜欢音乐的人都知道，在智利的一个抗议歌手、民歌手，在1971年的时候他被枪杀，这几乎是音乐跟政治最重要的结合。他非常非常相信音乐作为一种革命的力量，但最后却被独裁政府杀掉。最后还跟他说：“你在唱啊，你在唱啊。”就是打断他的手，要他再唱。OK， 或者巴西写了2个音乐人被放逐，这个有时候非常非常荒谬。我觉得最好笑的是说，我们谈摇滚乐的政治力量，有的时候音乐人可能还没有独裁者那么相信音乐力量。你看独裁者
不要说音乐了，独裁者很喜欢禁书啊、禁电影啊、禁这个艺术啊。我的好朋友，所以很有趣啊，对不对？在中国这么多禁歌，艺术家艾薇薇被禁，艾薇薇的艺术这么抽象，有什么好禁的？艾薇现在不能被软禁在家。那过去我刚提到，台湾很多歌被禁，全世界很多地方都一样，很多歌曲被禁，甚至音乐被放逐，这不是很荒谬吗？像我前面写到，比如 Rolling Stone 有一首歌 ，OK， 当年1968年的时候 ，Rolling Stone 有一首歌《Street Fighting Man》，在美国的电台被禁，说会引起骚动，他们就觉得非常荒谬。我的歌有这么厉害吗？可以引起骚动吗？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独裁者好像比音乐人更相信音乐力量。或者里面写到一个，我刚刚提到杰克比托书教的一段很棒的歌词，他说他们在害怕什么？他们害怕什么？他们害怕电吉他吗？他们害怕摇滚乐吗？他们害怕老人吗？他们到底在害怕什么？对啊，他们到底在害怕什么？各位知道现在，比如现在中国什么都禁，非常非常严重。在中国这几年是非常非常糟糕的一个状况，对于文化跟意识形态的控制非常严重。OK， 那这种控制其实往往代表他们的脆弱，他们很怕一首歌一个歌词可以点燃了群众的怒火。对，所以这个书是后来加了一些这样的篇章，希望可以提供大家在原来的我自己说过，我自己原来的限制是很大的，我对于电音不熟，对 hip hop 不熟，所以我在第一版的我就已经是自己承认了这个书的很多限制。那这个时候希望多加一点不干世界历史，当然我还希望继续写下去。而且我的梦想当然是写一本台湾的生与愤怒。OK， 写张瑞全，李珍祥写胡德夫，过去40年来的台湾音乐社会的历史。其实音乐我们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这个是可能等一下我们会想谈的。我刚刚再次提到，就2004年之前，其实我说，其实相对来说，会跟社会内有关的乐队是非常的少的。也几乎就是2004年、05年的台湾出现一些变化。这个我自己也非常熟悉，我一路看了一个。04年的时候，我记得就在这个书出版的第2年，在乐视疗养院开始办了一个活动，在大树下开始找很多乐队，包括929去演唱。那么在当年也是一样，绿色公民行动联盟开始办了一个爱音乐救沙滩的活动，针对海洋音乐季找一些乐手，包括当时还是独立歌手的张悬、乐歌手，还有郑凯他们，然后在演唱的时候去同时也宣扬反核的观念，就慢慢的04年包括野台开唱，那个时候我们在参加的时候跟他们合作，在做一些这样的运动。野台开唱有 NGO 车，希望慢慢去推广。然后你看到08年之后，我觉得就是说08年之后，我觉得台湾出现巨大的转变，就是我觉得这10年来有2种转变，一个就是独立音乐越来越影响越来越大。OK， 独立音乐年轻人中影响越大，那这当然几个原因，第一个是主流音乐的衰落，主流音乐衰落是全世界现象，因为网络因为等等，对不对？这个很清楚。但是台湾就是说这10年有很多人努力，包括 The Live House 或是 Big Festival 努力，让主流音乐过去已经主流音乐已经死亡，那独立慢慢成为年轻人喜欢的一些东西，因为觉得可以跟他们对话，说出他们的声音，而主流音乐好像完全是无能的、苍白的。这独立音乐很重要。第二个就是说，社会运动跟年轻人反抗运动好像也这几年变得蔚为风潮，尤其是08年之后。那这个我想有几个原因，我自己觉得，包括网络出现，毫无疑问，包括 Facebook、social media 出现，这个非常非常重要，因为我们可以不用通过原来主流媒体给我们资讯，以前所有的这种关于社运弱势的议题，你在主流媒体绝对不可能看到，或是聊备一格。那现在不一样了，对不对？现在我们其实谁在看报纸，谁在看电视啊？我们所有主要媒体都是 Facebook 或者其他的媒体。那这个大大改变了我们对世界、对台湾的理解。有一个事情发生，苗栗大埔怪土挖的时候，我们绝对从 Facebook 看到公民记者传来讯息最先的。318冲进去的时候，谁还等主流媒体的报道？所以这个讯息改变，我觉得对年轻人刺激是非常大的。我自己这几年来看到身边的朋友、文艺青年们、搞音乐的朋友们，一波一波的政治化。OK， 很多人原来不关心这些事情的，觉得你很难跟他谈政治。但你发现每一次士林王家就有一批人怒了，苗栗大埔有一批人怒了，反而有一批人怒了，更不要说太阳花成为整个时代的反抗的风潮。那么这2个东西在这几年我刚刚提到了，这是很紧密的结合，很多乐队都开始参与这些活动。在前年的时候，12年的时候，还是11年的时候，我们在德国办了一个核电归零的演唱会。
当时看敲名单敲了10几个乐队，最后主办敲到陈绮贞，我们都非常非常惊讶。以前你不会觉得陈绮贞是会参与这种社运性质的演出，是反核的，反核以前是很敏感的 ，OK。而且今天来了，那代表一个新的一个东西出现了，的确是一个新圈。当然那一年蔡康永、小 S、林志玲都出来反核嘛，就是这个社会气氛的转变，其实是感觉出来的。OK， 所以我觉得08年之后，我刚忘了讲最重要的理由，除了网络之后，当然还有一个是马英九先生的倒行逆施嘛。OK， 刺激了这个新的反抗运动的呈现。那我觉得马英九运气也很好，就这个时候刚好是一个新的网络时代，我们都有新的一个反抗的资讯的网络出现。所以这个我觉得是这几年这个气氛的一个变化。所以回到这个书，当然我觉得这个很有意思。我觉得这个书想说的是说，我去整理了国外的一些经验，他们的音乐跟社会跟政治的关系。其实重要的是说，那我们怎么去建立我们自己的抗争文化或者文化抗争？这个是我觉得一个非常想重要，而且我自己更关切的一个题目。那等一下有2位可以一起讨论，或者请大家分享，谢谢。好，来，其实刚刚铁志他提到一件，他一讲到那个问题，我就一直在想，那个答案是什么。所以他刚刚在讲什么，我其实没有在听，所以我一直在想那个问题的答案是什么。因为那个问题真的很好。他说，像禁歌这个问题，为什么会有这些国家他们会一直想要去禁摇滚乐，或是禁一些歌曲这样子？他们到底在害怕什么？这是我想要知道的哦。他们到底在害怕什么？那也许你现在会觉得说，我们是在讲中国，我们是在讲以前的台湾哦，或是我们在讲什么样落后的国家？不是哦，包括像美国也是哦。哦，你说美国，也许你听起来好像是一个民主自由的国家，但是他们也有禁歌，他们甚至有歌曲的分级制度。哦，他们会去把。譬如说几岁以下可以听的音乐，哦，他们会在那个专辑上面打一个标签，哦，叫 parental advisory， 像这种东西。那甚至更夸张的是，有一个吉他手叫 Frank Zappa， 我记得这个人哦 ，Frank Zappa， 他其实他的专辑大部分都是演奏曲，他有一张专辑叫 Jazz from Hell， 也被贴上这个分级制度了，哦，演奏专辑分级制度在分什么哦？这个很奇怪哦。会让你欲火焚身。越听越嗨这样子，对，所以我自己是在想说，是不是，OK， 好，为什么这样子 ？OK， 好，可能要这样子讲。我不知道为什么他的音响怪怪的。今天是因为音乐专家。那了哦，奇怪，就好像以前那个古早的电视机，好像天线有时候要帮它撑一下，它才不会有杂讯这样。OK， 好像真的嘞。OK， 好，没关系，就这样吧。那对，其实我觉得要回答这个问题，要回来一个最原始的问题了哦，就是说你这个书没有这个副标吗？有。他说以前的人哦，摇滚乐可能改变世界吗？哦，我其实想要回到这个问题来了，我说摇滚乐可能改变世界吗？我想这样讲啊，就是说我觉得摇滚乐应该没有办法改变世界，但是以我自己亲身的经历来说，我觉得摇滚乐改变了我，它改变了我。对，我曾经是一个对于功课非常头痛的人，我的成绩在高中的时候是非常糟的，哦，在国中的时候那个挫折更大，因为我的英文并不好。我的英文其实我常常提到这样一个经验，就是国一的时候刚进去第1节课，英文老师就考试，
然后他就考试，因为他觉得大家应该都有去补习学英文。那结果我考出来的成绩是48分，那张考卷的成绩我一直都记得，记到现在都还是记得48分。那之后老师他也想出一些比较鼓励学生的方法他就会把那个每次考试的那个考卷他会从最高分的开始发。就是100分的然后99、98、80，然后我通常都是最后那2、3个拿到考卷的，大概这样持续了大概半个学期，然后有一天老师叫了大概第4、5个的时候，就叫到我了，我就开心啊，太开心了，终于进步，而且进步那么多，然后老师就看到我喜悦的表情，他就冷冷的讲，这一次从成绩不好的先发，哇。那个整个对我的打击是非常大的那当然我也不是说我从此就因为这个样子，然后英文的发奋图强，然后英文就变好了，也没有啦就是真的就还是死 K 下就继续读英文。所以那时候那个阶段求学心情是非常糟的非常沮丧，然后而且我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心中有很多的愤怒，但是我这时候就开始找声音了，对，我就开始找什么声音，因为那时候我哥哥很喜欢听摇滚乐，很吵，但是我觉得好像在某个程度上可以释放我的压力，我找到那个旋律，我找到那个力量，我从那个音乐里面很嘈杂的音乐里面听到我需要的释放，所以我就开始慢慢听，听到后来，觉得这个是我喜欢的音乐形态。你那个时候，然后就那个时候我就发现说，而且很多这些的摇滚音乐它是用英文在唱的。那也许有机会我可以借由我喜欢的音乐，然后又是英文歌词，那是不是可以有一些从读歌词查字典开始去学英文？好像慢慢的也让我找到方法，似乎是可以可行的。然后就在这样一个查字典学英文的过程当中，我注意到很多历史的面向，就说奇怪，这些摇滚乐团一开始还不是政治，我是注意到它有很多讲到历史的事情的，譬如说像 Guns N' Roses 有一首歌叫做 Civil War， 我就查字典，Civil War 如果前面加一个冠词叫 The Civil War， 然后 C 大写，然后 W 大写的话，代表是美国的南北战争，1861年到1865年这样的一个内战，内战。那什么是他们的南北战争啊？这什么意思？是到底当时发生什么事情？为什么在一个国家里面发生内战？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我去找资料。到底什么叫做南北战争？也了解到原来美国的黑白问题是这么的严重。那甚至也有一些歌曲讲到这个美国的越战的这也很多。像 Poison 有一首歌叫 Something to Believe In， 那一首歌提到越战 Vietnam War，Vietnam War 这个东西，当时国中的我并不知道什么叫越战，我也是去查资料。所以在那个过程当中，我发现其实我的学习英文的过程是从很多这样的歌词里面的历史层面去了解，也慢慢的从历史层面，我发现其实当他们的歌词在讲历史的时候，其实或多或少是在对当时或是说在当下的政治情况是有所抗议的。我也是因为这样才慢慢注意到说，原来音乐也可以抗议，音乐也可以做一些所谓的反抗，反抗。那当然我后来听音乐的方向慢慢比较多元一点就是说我注意到像很多 hip hop、rap 的东西，我也开始在听，也开始注意到说原来除了很多，其实摇滚乐在某个层面上你对它的印象可能很多都是譬如说白人的乐手，然后乐团一整个团，大概看起来都是白人但是其实摇滚乐的开始应该有很大一部分是黑人的关系是黑人的蓝调音乐黑人的这样的从他们的音乐里面去改变去
变成现在我们现在听到的摇滚乐的形式哦。那所以我慢慢的也听了很多的hip hop、rap 跟 jazz 跟 blues，我发现不管怎么样，在任何的音乐形态里面都有它的抗议本质，不只是摇滚乐。甚至我自己后来在听 jazz 的时候，我看到 John Coltrane 他的那个专辑内页里面有一页，当然那个应该不是他写的，但是应该是他唱片公司放进去的。但是他唱片公司在讲什么？他在呼吁大家要注意美国的国防预算是不是太多了？哦，是不是太多了？那这其实是一个很难想象的一个呼吁啊。爵士乐跟好 OK 来，爵士乐跟美国的国防预算到底有什么关系？哦，你可能很难了解，对不对？可是他要这样做，他们就是要这样做。为什么？因为其实专辑，我们把它想的实际一点好了。其实专辑的散布就是一个媒介的散播。我今天可以把这张专辑送到一个人的手上，我就可以影响一个人。就像我自己，摇滚乐也许没有改变世界，它改变了我，它改变了我对事情的想法，它改变了我可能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对不对？所以其实摇滚乐也许没有改变世界，但它的危险是它可能改变你们其中一个人，你们其中一个人也许就有可能改变那个世界。你们其中一个人，也许今天我不知道，也许有机会你是那个可以改变世界的人，但是因为我的音乐，我的一个歌词，我感动了你，我希望你可以考虑怎么去改变现在这个问题，那我就成功了，那我就成功了。所以其实所以我对于这个答案，对于这个问题的答案，并不是说真的我不是悲观，但是我相信它是可以改变人的。那当权者最怕的就是人心的转变，人心转变，那个是你可以从一夕之间的支持变成要把你推翻。我相信当初那个318学运，这是我自己的解读了。就是318社运里面，我觉得应该有很多年轻人是因为他受不了，我们居然有一个总统可以说那个鹿茸是从鹿茸是在鹿的耳朵里面的毛这件事情让非常多的年轻人生气，他受不了我的未来要交给一个这样的人在管理在掌控，我受不了，我要站出来所以开始了太阳花这个社运这个是我的解读了但是的确我觉得当我们开始去警觉，开始要去把自己的未来掌握在自己手上的时候，那个时候就是当权者最害怕的时候。而摇滚乐有可能做到这样的事情，所以我现在其实也是要做球给小虎的小虎对，因为你比我们现在在场的人都亲身参与这个318的这样的一个社运更深入，可以帮我们分享一下你当时的想法，或者是什么观察，甚至整个这样一个运动的兴起，是不是有没有跟摇滚乐有关系？这个也是可以帮我们来做一些分享。好，谢谢。我本来想到我今天是那个读者代表跟那个乐迷代表，不用讲话。今天刚下勤务就过来，所以制服还穿在身上，然后本来要换衣服，然后一来我就说，一根身上穿爱，然后身上穿那个青年代际，然后我说，那还是比较好，因为我有文化，我是文化反抗军的。然后后来就想说，好，不用换衣服，就直接来了。我有放假，所以不用检举我。然后上个礼拜运大哥就是脸书，然后就敲我说，能不能来参加这样的一个座谈？然后就想说，还有被记得这样子，想说从去年默默去当了兵，然后一起来，他们就变笨这样子，然后想说还要来谈。然后这本书，因为也是很早之前就看，我那时候第一句话我就说这本书。
我是看他长大的，那句话就是我讲的。然后瑞田大哥音乐也是我听长大的这样子，所以我今天是这两个都是我讲的这样子。那我先讲一下，从我自己的生命去谈一下这个东西好了。我是个永金娜，然后2004年、2005年，到了静宜，那时候我是念台文系。那台文系其实是一个在那个时段，其实被称为是一个政治下场。毕竟2000年的政党轮替、本土的整个提升之后，这样的一个科学进入了体制，在一个教育体制内。在当时候，其实很多学生、很多老师都是穷周围啦，但是在那边我们遇到了很大的这个环境要我们去承受的，包含说我们会遭到很多人质疑等等。但是不可否认的，在这个所谓台湾学的信念，我常说在这几年，包含我研究所也念了台湾文学跨国文化研究所这样。那这些年来，其实我一直觉得台湾学得起来，其实它本身就是个幌子。那为什么说它幌子？其实它不是针对于一个台湾的文学，而是其实它要告诉这一群从体制里面进入体制，然后重新学习的这一群我们这个时代的人，台湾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那东西可能有很多物质的、很多历史的、地理的、生态的、很多精神上的。那文学从一个台湾文学的一个传统脉络里面，一个反抗精神，赖和说的嘛，勇士当为义斗争。所以从那个被称为台湾文学之父这样一个人开始奠定了台湾文学从回溯，然后继往这么多年来，其实它带给我们不只是一个文学，而是里面那个精神。那我要回到今天谈这个主题，也谈我怎么跟两个偶像认识这样子。因为他刚刚说，我就说天哪，这本书已经10年了，10年了。那今年其实对我来说很大的意义是，这也是我在台中的第10年。从念大学开始，就是2005年的那个暑假。那台湾学进了台湾系的第一个暑假，那时候刚好碰到赖和的100岁冥诞的隔一年。那台湾系的一群学长姐其实一直想要用音乐来做一种文化的运动。那这样的一个新的尝试，从彰化赖和文教基金会开始发起，然后因为赖和文教基金会之前就办很多的高中营，那其实也鼓动了很多的青年，尤其是对社会议题的认知、对在地议题的认知、对台湾议题的认知、历史文化等等。那因此在110岁冥诞的时候，想要做一张音乐专辑，就后来就做一张音乐专辑。那也是在那一次的音乐专辑里面，认识了2位前辈，对，对。那从那时候开始，当然，我觉得从20开始看这本书里面，对我影响非常大。那我不能说它对我影响到有多大，但是似乎好像这样一个精神，越来越多人看见，然后很多人用这样的精神去实践。那这本书其实开启了是一个对照，因为我后来我的硕论其实也在做1980年代的文化翻译，那里面包含怎么去从西方引进不含说这些独立音乐的介绍啦，或者是说这些所谓的批判啊，或者等等的各种主义，如何透过文化翻译到台湾来，然后在台湾产生什么效果。这几年开始去回溯，确实在2005年，现在回溯到2005年，接触到这本书，其实是非常大的一个震撼。那个震撼其实来自于第一个，我英文其实非常不好，所以我很少听英文歌。但是从里面去，你会开始，可能对铁子大哥或者对任大哥来说，摇滚音乐从西方进来摇滚音乐，好像进来的那一个潮流，在他们的成长过程中算是非常盛行的，或者是那是非常自然而然。可是，在1980年代的我们所出生的，然后到了这时候我们所听到，其实好像没有那么多的摇滚那样精神的东西是在我们的生活里面的。那当然，如果不去看这本书，其实你也不会知道说，原来摇滚 rock 这样的精神，不只是一种音乐，它是一种精神。那从那个时候开始，其实也开始去阅读了铁子大哥里面写的这些非常多，从历史的脉络里面，从文化的脉络，从社会学的脉络里面去看这些音乐、社会运动，甚至是一种个人生命史、精神史的这样子的一个图像。那我讲的就是说，从那一次的赖和的音乐专辑之后，确实发现，音乐的力量确实是不只是一种反抗，或者说它这是一种反抗。那种反抗是我们做的可能是比较温和，可是它的回响是更大的。那时候我们
我记得那时候，我们那时候专辑主要的吴亦瑞，他写了一段文字哦，他说，他有一个朋友刚好怀孕生小孩，他说他不知道怎么去跟他的小孩说这岛屿的两山此事。那其实透过音乐，透过阅读，其实他发现那个媒介是那么柔软，但是又这么的坚定。那样的东西，其实不止我们透过奈何把它转换成音乐去传达我们想要去推广台湾文学这样的一个第一层面而已。其实它渐渐的进入到奈何的精神信仰里面。他在当时候日治时期的文化运动、反抗运动，把这些运动其实连过来，会发现历史似乎就是一直不断的轮回。我记得那时候刚好 WTO 事件刚发生，奈何在里面写了非常多农民被欺压，然后由非农资本主义下的这样的一个迫害。其实这些东西其实一直在当时是非常多元的，一直在缠绕着。就是说，他这样一个音乐专辑出来之后，我们做这样的音乐出来之后，其实不只是在传播奈何、传播这个台湾文学，而是在这样的一个音乐的实践之中，我们看到的是，原来我们是贴近了这块土地，在做我们能做的这个社会实践。那我觉得那个回馈对我当时候最小，那时候大一嘛，那他们都研究所学长姐，对我来说其实非常震撼。那似乎从那一刻开始，音乐跟社会运动等等，跟台湾文学这三者变成我生命中非常重要的3个元素。我就跟你说，怎么丢都丢不掉3个元素。然后后来到了大3、大4之后，那时候也碰到农村武装青年的阿达，那时候他们第一波农村武装青年刚就是改组，所以那时候我就进了农村武装青年的第2代。那也从那时候开始尝试着，好像有种能力能够去写歌，那种写歌的动力，却是来自这块对于这块土地上这么多执政者也好，或者是说霸权也好的迫害。我觉得似乎又回到，让我常常去回到去想说，生育分里面告诉我们这些东西，其实在台湾这块土地也是这样在进行着。所以那时候阿达其实对我影响蛮大的，农村阿达。那到后来那时候我也想到，对我当时候听的。我自己刚刚院长也讲，田长也讲，他也想回来谈台湾自己的生与愤怒。其实我当时候，我也在想说，我当时候到底是怎么去接触到这些音乐？我开始去想，那我会想到，对我第一次听到这样音乐有这种感觉，有这种声音，有这种愤怒的那种感觉的，其实来自林声响。那时候我等就来唱山歌，翻美浓水库，我会发现原来那一张专辑是我的。这样的一个实践的一个起点。那我甚至为了林声响那张专辑之后，我还去学了唢呐这样子。对，那后来我发现，其实在这块土地上有非常多，所以我们称为独立音乐的这些创作者，其实他们不只是在做一种非主流音乐这样的二元分法而已，是他们在音乐里面充满了实践力。那实践是针对台湾不同的议题，他用音乐去做实践，而且是有力道的。那到后来，包含从阿达这样回顾来，那后来我们也离开了农村青年，阿达改组，后来出了专辑。那时候跟几个朋友，刚好那时候写了歌，然后有得到文化部的奖，然后那时候组了台湾音娜，就是也开始有一些音乐创作这样子。对，然后这陆陆续续包含白海豚的事件啦等等的，阿达那时候也白海豚之歌。那到那时候也就是其实运动音乐这件事好像一直以来就分不开，在我的生命中是分不开的。包含那时候办的台湾第一场同志游行，然后许许多多的社会运动、保护运动，其实都开始好像觉得那个你是必须去参与的，而且那个好像就是生活的一部分。我相信在座有看到好多伙伴，其实也是这样我们一路这样走过来的。那这些东西，当你再回去之后，你会发现，对耶，每一个运动后面好像似乎都有一首主题曲，不止生命中每个人都有一首主题曲，而是在每个运动你都会记得一些音乐，记得一些歌，而那些音乐、那些歌，真的会支持你在这条路上不仅有一个更茁壮的记忆，而是让你在这个运动实践过程中，我觉得是更坚定。所以，包括2008年，我第一次真的在街头待，其实是要到2008年。野草莓说我们在市民广场，那时候市民广场还是个被禁锢的一块地，根本就不是市民所能够共享的一块地。市民广场，台中的市民广场，对。
那从那时候野草莓之歌开始，然后陆陆续续起来。那还有一次就是士林王家那时候就我刚刚讲的有拿到文化部那个奖，然后有一次我就贴个帖子给他，然后他就在他的脸书就贴了我那首歌，于是那首歌那时候就变成士林王家，只要播新闻就会播那首歌，然后那时候顶按赞就非常高这样。对啊，所以其实我觉得每一个音乐每一个运动，其实对我们来说，那已经变成生活的一部分，而不是特别去追寻某一种精神。那以至于我后来觉得，其实这10年回过头来再去看这本《生与愤怒》，感触是非常多。那我也很期待说，真的属于台湾的《生与愤怒》这样的一个版本，是希望能够铁子哥未来能够用专书的形式把它写出来的。这也是我看完，这也是我看了这本书之后，因为金怀老师我就又跑去买了，然后又去看了。对，那当时候在去年318刚好是我硕论刚考完，然后2月考完，3月反核完之后，4月就进了立法院。在当时其实没有想这么多啦。那到后来大正到了立法院之前，他跟我们说他想要写一首《岛屿天光》，那时候好像还不是叫《岛屿天光》，就说他写一首歌这样。那很快他在1天内，1天我才1天半，那首歌的歌词就进了立院内。那时候我记得好像已经是第一个礼拜多了吧。然后当然看到那首歌的时候，大家很有感触。然后练唱了1天之后，摄影机进来，我们希望用不同的方式。那时候进来其实不是为了真的要写一首歌，是希望说把这首歌放到网络上面去，让它散播得更快，让世界看到台湾正在发生这件事情。然后用音乐的方式，让大家去看到说这些东西、这些音乐其实代表现在我们的精神，或是我们想要的诉求，甚至是我们在里面的人，或者是在一场内外参与过这些人共同的那样的一个所谓的共同感觉吧。那所以现在回过头来去看，我一直认为，在我这个世代，我们这个时代，其实社运这件事情，或者是这种所谓的独立音乐的东西，或者反抗用音乐做反抗的东西，好像似乎是这么的平常了。那我也觉得这个就是1980年前跟后最大的差别，对我来说啦，对，就是过去他们对我们来说民主好像就是像空气一样，可是它又不是那么的民主。于是到了我们这个时代，我们看到这么多不民主，看到这么多荒谬，看到那么多霸权，我们就站出来。我们没有任何的政治背景、社会背景，甚至是没有很多学术背景，但是就认为这是对的事情，于是又出来了。对，所以我觉得从我的这10年回过头来，透过今天，我觉得对我意义很大。那透过这样的一次的聚会跟大家这样谈，其实也让我重新去爬出这10年来在我生命中这些点点滴滴，好像很纷杂、很凌乱，但是确实，就像这个在生日分享讲的，摇滚乐可能改变世界吗？我的回答也是，我觉得摇滚乐能不能改变世界，每个人都有想法，甚至是你相信它能改变，它就能改变；你相信不能它改变，也许它似乎不能撼动太多的什么。可是对于听音乐的人而言，在社会运动这条道路而言，它确实改变了我们的生命，甚至在信念上更坚持、更支持着我们。那用音乐作为一个社会实践，我觉得是每个人都做得到的，而且是每个人都能够一起来做的。那不只是一个音乐家能做，或者一个会乐器的人能做。当我们开始去唱一首歌的时候，我觉得它那个力量就存在了。所以我又开始回想，当时候其实除了林声响以外，还有一张专辑对我很重要，除了那个张学全那个一难以外，美丽之岛人之岛，我觉得那张专辑对我来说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启蒙点。对啊，那我觉得今天来这边很开心，然后其实我不知道能跟大家分享什么，但是我只是说，我相信音乐这件事情，摇滚这件事情，它不是一种音乐的性质，而是那种精神是能够在每个人身上发挥看到的。那只要我们开始去唱这些歌，让我们听这些歌，其实它就有力量，而且它能够改变我们对这社会的认知，它能够引导我们去寻找那个问号到底是什么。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一件事。谢谢。你知道北一下跟我有关系？我知道。那个，我觉得像我刚刚讲的很有意思，就是每一个运动好像都有一首
主题歌，而很多时候我们是通过那个歌来记忆这个运动，甚至不要说运动了，我自己在序里面刚刚写的一样的话，就是说，因为我在自寻的回忆我过去从小听音乐跟这一些关系，我写到说，其实很多的生命记忆好像电影一样，慢慢的飞到，可是那个音乐其实是不断的回到那个耳边。所以你刚提到对《士林玩家之歌》，就是说《洪仲丘之歌》是什么歌？离开我听到，对，我觉得这个我们可以玩这个游戏啊。反而是什么歌？反和共聊你好吗？可以。共聊可以。还有陈升的。陈升歌没有吴志宁的歌。那么两位都提到对我这个问题的质疑。OK， 其实很多人问说，这个问题很大，摇滚乐可能改变世界吗？那首先我说这句话并不是我说的 ，OK？ 你去看，其实很多的在这个文献里面，很多音乐人都会说，他们相信 a song can change the world，OK？ 这个是很多的 belief， 但这个到底什么意思呢？我觉得他们两位也说的，因为其实我这个意思，其实这个问题是要提供大家思考的，因为其实我觉得在最广泛的意义上，的确就是你们讲的意思，就是说，甚至可能跟美雅歌不太一样，因为其实你说没错，摇滚乐不让你改变世界，可是改变了我们。其实我们就是世界嘛，对不对？我们就是世界。如果今天某一个歌手他因为谈的信念，谈到对世界的蓝图，被每个人所分享，每个人都因此改变的话，譬如说每个人对于和平都有更多的信念，每个人对于性别平权，在这个音乐里听到之后，你有启发，有更多信念，这个世界当然就慢慢的改变了。所以那个是音乐的力量，它很多要传递他们对世界的看法，并且跟我们共同分享。而我们其实一起打造起来，我们跟表演者，跟我们在座的人，他们建立一个蓝图。那么当某一天的时候，我们可能会采取某一种积极行动上街头，去真正去推导的东西的时候，那当然就改变的更多了。可是首先，其实当每个人改变的时候，世界改变了。我想这个是文化力量，不止音乐、文字、电影，其实都一样。可是还有比较，如果说改变世界是一个比较狭隘的意义的话，它指的是一个政策的改变，是一个法律的改变，乃至一场革命的话，那么我在书里面我也尝试，尤其是可能时代造诣也谈的比较多，就是说我当然不相信一场演唱会、一首歌可以推倒一个政权。OK， 那我比较愿意相信是说一个音乐人或者一个音乐计划，它跟一个 NGO 长期的合作。所以我在这个时代造诣里面写到，譬如说 YouTube 主唱 Bono， 当然现在很多人批评他，但是他早期不是早期，就是10年前在推动这个全球化跟贫穷问题的时候，是跟很多 NGO 长期合作，在做组织工作。那么其实演唱会其实只是其中一环。我们要很清楚理解演唱会的意义，它可能就是这个透过这些明星的唤起的一些意识，但绝对不是这个结束之后就结束了。OK， 这是我在书里面不断反思的。譬如说我提到说，在1985年有一个全世界 landmark 的最大的演唱会 We Are the World， 关于伊索比亚赈灾的。那后来其实西洋文献中很多的讨论，这个演唱会有什么样呢？很多音乐人他以前不关心这个议题，他来唱首歌回家了，只是一种很好的 PR。做一个姿态，那很多的乐迷买了个票，就好买了个赎罪券一样，你就参加了，不用关心了。这个事情是很简单的消费。可是我刚刚提到，你也不能这样就否定它的意义，因为它的确让很多人知道了这个议题，它有这个 raise awareness 这个功能。OK， 只是说你不能停留在这一点。不管，所以我们当然更支持、更愿意看到的是，不管是表演的音乐人，他是跟一个组织，他们在这个演唱会之后，在大家都有意识，就可以长期不断地去推动某些真的具体的改变，这个才是可能我觉得就改变世界。如果说狭义的话，我比较愿意看到是这样的情形。书里面举了很多，像我刚刚有提到的一群音乐人去在美国推动大家关注公共议题 ，rock the vote。OK， 那这个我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事情。那我想，我不知道是不是你们要听到有大问题，其实蛮想听大家的。其实如果要讲到摇滚乐，或是更广义的一些流行音乐哦，那个我自己知道的有一个例子是 Bob Marley，Reggae 的这个很重要的一个人物，楼下有放他的一个最大的海报 Bob Marley， 对，他曾经在他自己的演唱会上哦，公开的邀请了2位当时在 Jamaica 牙买加的2大党敌对的哦，一个是就好像国民党哦跟民进党这样哦，2个是非常敌对的。他邀请了2大党的这个主席上台，一起握手言和。
哦，那我不知道台湾有没有一个这样的艺人可以做到这样的事情，握手，但是现在可能没有，对，不太想跟马英九握手哦，这个连那个我现在有教一些国中生教他英文，他都知道不能跟马英九握手。你从哪里听来的哦？然后他也不知道，大家都这样讲 ，OK 啦，那也 OK 了啊。那当然，我是觉得摇滚乐这个的确啊，它能不能改变什么，我觉得很难讲，因为其实小伟有讲到，每个人听音乐哦，目的不一样哦，有些人听爽的哦，听开心的，有些人像我们有一些我们这种比较钻牛角尖的哦，就会想出它的社会意义是什么哦。我也有听爽听开心，也有都有，我们也都有，对，就是就像我刚刚讲，我自己最初听摇滚乐是因为要释放压力啊。对，然后慢慢才发现它有它的一些政治意涵或社会意义、历史意义在。那对啊，所以每个人对音乐的诠释不一样哦。你很有可能有一些人在听 Rage Against the Machine， 但他照样投马英九，哦，这是有可能。哦，有些人唱《岛屿天光》唱一唱，他还是不知道为什么要反那个这叫什么服贸哦，他也不知道为什么要反服贸，他只是觉得好听而已哦。这是有可能的，但是就像铁子讲的，我们不能抹灭哦，它去引发一点点火花的可能性，那个火花就很重要了，那个火花可以变成大火，对啊，是可以的哦。我们当然是比较理想性的人，我们相信这样的力量。那但我觉得这也不能就是说，因为或是我们觉得乐观，我们理想就抹灭到摇滚乐，它在历史上。他可能已经创造了一些在关键时刻扮演的重要的角色，这是不能磨灭的哦。那我们今天，你要补充吗？好，就是好，就是我觉得刚刚讲的都非常同意，而且这就是我写这个书的初衷。其实这个书呢，还有一个初衷，就是因为我听到很多音乐非常感动，其实想分享出来。其实有的时候就是这个样子，就是说，我觉得我蛮强调说，我们大家。具有相同理念，其实是一个网络彼此的合作，尤其是这些比较我们对于另类跟独立文化关注的，我们去抵抗这个主流的价值文化，其实需要这样的网络。没有写这个书，是因为我确实在这些音乐中得到很大的感动，那个是一种很 inspire 的感觉。然后听到你会想到，比如到现在为止，我记得岛屿天光，虽然很多人觉得很烂的，但是我还是觉得非常非常感动。你会想到一些东西 ，OK？ 那我书写就是说我把这些感动，我听到这些人的感动，我写出来。那我当然希望我的文字让读者也能感动。所以其实我有时候觉得我自己是一个传译者，是把我对音乐的想法分享出来。我在我的这个其实第一版的最后一章的最后一句，后来当然这不是最后一句，就是说我去听一个演唱会，在美国当时有 Billy Bragg 有 Tom Morello 啊 ，Reggie Jackson 的吉他手，那场非常非常激动，他们那个演唱会叫 Tell Us the Truth， 告诉我们真相。当时对于反战、对美国反媒体，我们都有很大的批评，那觉得非常激动。我就说，我的确走出演唱会。我非常的急切，我非常的热切，想要把我的感动让更多我的朋友跟我的读者知道，所以我写下来，把这个文字传到你们面前，希望你们可以听到这样的声音。然后其实铁志还有小虎都在我们现场，那相信现场也有很多就是我们铁志的读者。那如果你在读了这本书之后，或者是你之前就读过我们第一版的书在这里 ，OK 好。那你有疑问哦，或是你有什么样的一个爱慕之意哦，都可以趁这个时候，趁这个没有了，就欣赏我们铁志的话哦，就是的作品哦，那你都可以趁这个机会表达一下，就表示一下啊，表达一下啊，表达一下啊 ，OK， 有没有朋友好？其实不用围绕书啊，什么太阳花、香港战争，对，都可以。喂，嗨，大家好，我叫陈一鸣，我1981年出生，我今年33岁，为什么要介绍这个东西？因为跟我等下讲的东西，新版的书里面的第161页，新版书里面第161页在讲曼彻斯特舞曲文化，然后。我之前有写给张铁志老师写过私信，但是铁老师没有回应我，所以我今天再提那个黑 Mondays 那个病史，再提，因为那是真旧的 MNE 的资料，再提黑 Mondays 的病史，然后他对于
在内衣访问他的时候，他说他不喜欢同性恋。那 Heavy Mondays 本来就是一个曼彻斯特的功能乐团，他们是功能阶级的乐团，所以他们没有念过书。我本身也是功能阶级第2大，不要看我成这样，我本身是功能阶级第2大。我以前就是在地广场地宫，我在那边跳舞长大的。对，然后我之所以会提到我的年龄这个问题，就是因为我跟大家一样，在15、16岁的时候开始听摇滚乐，那时候流行的东西是英式摇滚。所以我是听90年代末期英式摇滚长大的，从95、96年开始，听 Oasis、从 Hip-Hop 啊。那我看过第一本书，是我以前的鼓手，叫姜育达。对，姜育达是我以前的鼓手，在我大学的时候跟我说，他介绍我看，大我1岁。那为什么我会提这个东西呢？那因为Vince这个人，我等一下会把这份资料给田老师嘛。然后这份资料也不是我一个人找的，是我另外一个朋友叫郑凯彤，对，郑凯彤跟我一起找的。Vince这个人，他不是什么好东西，对，他是一个没有念过书，然后 Heavy Mondays 的主唱，和他认识的时候，他本身是舞者，他并没有参与乐团的音乐创作，他不是音乐创作者，他只是在现场带动唱者。那他在他们的组团的过程是在监狱里面认识的，他们是毒虫，整团都是毒虫。那在风曼彻斯特时代，包括 Stone Roses、Heavy Mondays， 还有前2个礼拜来的降龙中，我去看。那个时候，他们那个时候等于是我们的影响跟罗百吉那个时代，在讲舞厅文化这件事情，在强调就是跳舞音乐，然后就是在讲还没有到 techno， 还没有到电子乐的最盛期的时候，叫做风曼彻斯特舞曲。从一个功能的城市里面发迹的一个音乐场景。那因为他并不是一个知识分子，他并不是一个读很多书的人。我本身也是技职体系出身，我念的是技术学院的夜校。那这种种关系，所以我会对这些音乐很认同。那我要谈的部分是说，那Vince在今年他宣布要参选英国的民意代表，我不清楚是什么样等级的民意代表，但他宣布他参选了。那他这篇文章写的比较详细，这是凯彤找给我的。他为什么不加入中产阶级的绿党？在英国中产阶级的绿党，然后也不加入现在最大党的绿党是工党，现在执政党是保守党，在英国。那因为我并没有反对铁志老师写这些东西哈，因为我10年前看的时候，他的确是比较新的资讯，可是现在已经不一样了。那我也不认为在这个时代里面，我们还用结果论去看待一个工人阶级的人出来说的话，一个工人阶级的人出来说的话，我不认为，很抱歉，我不认为这样子。那这个部分。因为他参选了，然后这里面有一些比较详细的东西，我的外语能力并不好，但是这是凯彤挑过，那他今天没有办法来，所以我带他传递这个东西。然后这是第一个部分，然后第二部分一样也是，我个人的问题这样子，因为摇滚乐可不可以改变世界？我觉得这是资讯传播问题。那今天这已经太重，这也是没有那么多资讯的地方，没有那么多资源可以。那所以我选择出来讲这个事情，是我想让更多人知道这个东西。书里面有提到 David Bowie， 刚才也有提到他是华丽摇滚的始祖，然后他对很多性别议题他是一个很时尚的人，他走在前面。对，可是他去年全音乐奖的时候，去年的2月，这个事情我真的记得非常清楚。去年的2月，他拿到全音乐奖的这个最佳男演唱人，但他没有到现场去。他写了他的好朋友跟名模 Kate Moss 去，然后宣扬了一份就是反对苏格兰独立的这个宣言。然后之后包括了很多人 ，Paul McCartney， 然后 Mick Jagger、Sting， 就我们知道拿到爵位的这些人，在英国拿到爵位的这些人，通通出来反对这个事情。苏格兰独立跟台湾独立不一定有全部完全一样的立场和关系。但是我觉得是有一定的关联。
有一定的雷同。那我觉得这是一个蛮矛盾的议题。我很喜欢 David 的歌，我很喜欢 Five Years， 我很喜欢 Heroes， 我很喜欢那些他在讲平民底层抗议的事情的东西。他是有在写这个东西，但他最早的时候还蛮奇怪，他有写过蓝宝帽跟在酸约和劳动阶级，歌词里面有想到。我如果有听他的音乐，应该会知道。就是我比较想要请问老师对 David Bowie 的这个主动有什么意见？谢谢。然后这个是资料。好，谢谢。有什么想法吗？可以。我不太确定你说我没有回你，我不太，因为这个有点，因为我不太知道你的问题是，我觉得你要反驳我不觉得跟我书里讲有很直接关系，说实话。第二点也是一样，就是说，我觉得那个是我没什么意见啊，他不支持适当独立，我没什么意见啊，简单说是他个人的选择嘛，每个人对他自己的国家、对他的民族认同那个，我就像我觉得他们应该对我有意见，对我要支持他独立，我也不会对他有意见，就这么简单。也不会觉得说他不支持苏亚独立，就表示对台湾独立不利，我就不应该喜欢他。我想我不是这个立场。我想好玩的应该是说，我们会去听一个摇滚乐手说什么，就说他不是在讲音乐的事情，对，我们会愿意去听，哇，他在讲的一个事情，可能是跟社会跟政治有关系的，而不是要去听一个政客怎么讲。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大的关键。摇滚乐手或是任何的，我觉得也不一定要聚焦在摇滚乐手，而是有一个名人。他愿意站出来为一个意见、一个议题表达意见，那这个意见不见得跟他自己有直接相关的观点或是利害关系，但他愿意表达意见，这个已经是很多人做不到的事情。OK， 来，我们再赶快尽量来多一些问题来交流一下，那边有。刚刚铁哥跟瑞全都有讲到嘛，摇滚乐无论是不是可以改变世界，那至少先改变到个人。那我想要问铁哥一个问题是，摇滚乐会如何被改变？因为我们台湾目前被改变，对摇滚乐怎么样被世界改变？那以台湾目前来看，那原本在过去我们从70、80年代过来，一直到现在，因为全球化的关系，因为资本化的关系，其实我们发现说，因为资讯革命的关系，其实大家是越来越像的。对，俄罗斯的孩子跟台北的孩子，其实你只要透过 YouTube， 他在资讯上落差很小。那这个逐步的扁平化，它有好处，就是资讯的传播快速，它有个前提在于它的本身的异化程度要越低。我要跟你越来越像。那反过来讲，那原本在我们就有的地缘的社群，可能我光是讲话的腔调、台语的腔调，或是说讲一个老地名，我就知道你是不是在地的。那在这种情况慢慢被抹平的时候，那台湾这个新的时代，那无论遇到不同的议题，那在大家越来越趋于同化的情况之下，那体制老师认为说，我们的音乐会怎么样可以改变？好，谢谢。很重要的问题，而且很难的问题哦。我想就是说，首先这个摇滚乐在这里面当然是一个泛称啊，我不太想去做一个定义问题，因为有很多不同的定义。但回答你的问题，我想有两个层次，就是说，第一个，它当然早就被各种方式改变了嘛，像我们刚刚提到的。而且我觉得，其实我里面序言有写说，其实摇滚乐并不是有个固定的含义，它其实是一个斗争的场域，就不同人去介入，不管是演唱者或诠释，本来就在变动的。就比如说我们刚刚也提到说，那摇滚乐不断被改变，是说，它早就不断被这个唱片工业体系吸收，这是一种改变嘛？对不对？当一个比较反抗的音乐出来，它变成大量复制的时候，原创的音乐复制的时候，它已经被改变了。或者你所提到的，在这个全球化的场域里面，它也不断的被改变。那我觉得这个都是不断在发生，所以怎么被改变？其实我们已经看到它被改变了。那可是似乎你关心的不是这个问题，你关心的是说如何还是维持各种不同的可能性嘛？特别是可能跟 local identity 有关的这个东西嘛。那我觉得这个的确，这个不是摇滚问题。我想就像你所关于全球化，其实在很多很多层面，包括语言、包括文化，面对这种同质性的东西。可是我相信，我们也看到过去10年所谓的全球化，其实也造成了很多的反弹，就是包括刚才说到独立问题，就local identity 其实是更强的嘛。其实大家也这种反抗力量更珍惜。其实台湾这10年也
我相信包括台中的朋友在做的事情，很多都是希望去强化各地在地的从历史从文化出发，对不对？不管是从原住民客家，来自于一个城市本身自己的历史，我感觉到这个人还是有最基本的那种渴望，我们其实很惧怕变成所有人都面貌统一的，所以我觉得这个事情是。我自己也没有悲观，因为大家其实都在座的朋友们，很多人都已经在做这个事情，从我们现在这个角度出发。当然，我也不觉得说好像都变成某一种的民谣就一定是个坏事情，因为我觉得某种形式里面还是可以看到很多不同的细致的，所以也不是说只有原住民音乐就是好音乐。我相信那些玩摇滚、玩 hip hop 的东西，也同样可以玩出自己的一个味道。只是当然，我个人的品味或者跟你，我们会更 appreciate， 不管是声响或者是在原住民可能在做的事情。但总之我没有一个非常好的 solution， 可是我看到的是说那个反抗是不断的在出现。一句老话嘛，哪里要抗哪里就反抗。所以这个我想不管在全球范围或者台湾自己，包括香港，我碰到香港的过去的15年，被中国不断要统一它。我说的不是政治上统一，是在文化上、语言上、生活方式上，用香港的话说大陆化或者内地化，但是也同时看到香港那种自己的 identity 是更强烈。这是香港现在非常的大的焦虑，在香港。如果今天一个餐厅，就过去发生过几次，它可能好几个高级餐厅只有英文的 menu， 它如果今天出现了英文 menu 出来只有简体字 menu， 那个餐厅就完蛋了。因为简体 menu 表示你是只想迎合中国的客人，不在乎。因为香港这种繁体字嘛，这个事情在2012年著名的 Alice B 的餐厅里面出现过，被迫要改。去年在香港的高级酒店电梯里面也是一样，从英文到简体字，因为大陆人太多了。所以这个香港是很焦虑的一个事情，回答你们就是说很焦虑自己的语言从文字繁体字的消失到这个反抗是蛮强的，所以能做就是更大的反抗哦。好，谢谢。还有没有问题？有人举手，他是被旁边的人举手。可以来说，来分享一下。之前跟你好，就是我想问一下，说你就是声音与愤怒的原版的副标题是摇滚可能改变世界嘛？我想要问的是，就是你在写这本书之初，然后提出了这个命题，然后在书里面就是以我读的印象，因为我已经有点久没有在读，是按照时间的脉络去书写，就是音乐跟政治事件的，所以把这两个东西结合在一起。可是我一直在阅读的过程中都有个问题，就是我觉得摇滚跟政治是没有直接因果关系的。但是我想要问张先生，在写这本书之初，是有预想过什么结论，或者是因为我觉得像这种东西，就是像这个命题，可能是在书写之前可能会有预料到可能是这样的结果。那我不知道张先生在写这本书的时候，就是会不会会不会觉得这两件事情其实是分离的感觉？对，我想要知道是张先生写这本书的初衷，跟就是中间有没有曾经这样质疑过自己？好，谢谢你的问题。你是比较晚进来是吗？哦 ，OK， 因为我刚刚有跟大家报告过我的初衷了，不过你可以简单讲一下，是怕其他人觉得无聊而已。初衷其实蛮简单的，就是第一个就是说，因为我自己是学政治的，那么你说好像没关系，因为我就是的确看到很多的关系，看到很多音乐人关注很多不同的公共议题，不管是写歌或者跟很多的 NGO 合作，像我其实就是像西方的很多大型的 NGO，刚才有个 Amnesty International 卫生社组织，台湾也有，台中这边也有分布，在国外长期跟很多音乐人的合作，透过文化去传播他们的意识，或者绿色和平很多和这样的合作。那么那还有很多的歌手的确走到抗议的现场，在90年代的时候，刚刚提到这个 Rage Against the Machine， 很多乐队都参与这样的事情，所以其实本来就是很紧密结合的。甚至你不要说音乐，我相信很多文化的创作，我刚刚讲电影文学家，你看诺贝尔文学奖，我想到8成9成都是跟政治有关。当然，这个政治广义的政治，可能是关于非洲的殖民处境，关于他的性别问题，关于东德的转型正义，很多。因为其实我想，一个艺术家本来他当然可以写人生、写感情，但是很多时候他也是回应他所处的那个时代，他带领我们去反思为什么这样的时代对人性的扭曲、对人性的刺激什么。其实，所以我想这个是很正常的事情，就是说。这个音乐家就回应这个政治，当然这个政治是广义的政治 ，OK， 那个时代社会结构、权力结构加诸于我们的限制。
那么我的初衷就是说，那我自己学政治，我也一直长期关注政治跟社会运动，所以也许我可以去介绍这些音乐人所参与的他的这些议题啊、历史背景啊，那这个是我的初衷。而且我觉得这个在音乐里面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面向，所以当时写这个书就是说，可以也许比较，我自己觉得非常惭愧，我不敢说有系统，但起码就做了一些东西，但是还有太多的工作需要做，太多的刚刚朋友提到的太多的缺漏可以去写。OK， 但是我觉得这个是不管对于音乐史来说跟政治关系重要的，或者对人类对过去半世纪的政治社会史音乐重要的，或者广义的文化，我想这都是分不开的。包括我们现在所处的处境，我们谈何韵诗，那你谈一个音乐人的他要不要参与公民运动，跟中国的对他的限制，中国市场，我觉得这些东西不可能脱离这些权力结构去谈音乐创作的。谢谢。好，谢谢。来，还有没有？赶快趁机。铁志难得来台中，来，哇！铁志大哥，就我也认识很久，然后我问题很简单，因为我觉得刚才每个人的问题都好难哦，就是 OK， 我只是问一个很简单的问题，就是我们都知道铁志大哥差一点就是文化局长，你有没有曾经想过，摇滚乐可以改变台湾？台北。我们现在的台北文化局长也是摇滚乐出身的。在我心目中，您才是我的乐别这样，哇，糟糕，真是，别这样。或者是你的愿景啊，对，愿景要么我也不知道要不要被持续，奇怪，你现在不知道摇滚乐改变台中吗？他是台中 Legacy 的这个工作的一个重要的推手。我觉得还是这样吧，这样回答好了。就刚才有谈到，我觉得这10年来，我不敢说摇滚乐改变了台湾，可是我觉得台湾的独立音乐在过去10年来，跟其他很多独立化创作者，真的是台湾最重要的一个改变。OK， 那独立音乐我觉得是比较明显的一个东西。那其他我刚刚提到，就是很多的人在做这样的事情。我感觉台湾是被这个新的一个青年力量改变的，而摇滚乐在里面其实是非常重要的。你不管从创意时期啊到社会运动啊，好像大家都需要音乐 ，OK。但是我真的觉得这10年这个新的价值跟新的文化力量跟新的世代是改变台湾很重要的。那唯一没有改变的可能是政治跟媒体。我们政治在改变中，好像，但是我觉得柯文哲到底是只有表象改变还是内涵，还有待检验。当然现在我是比较悲观的，就是说太阳花推出了把柯文哲推上去一个青年世代的力量，在政治上呈现一个力量，其实非常重要的一个历史意义的。这是9合1选举，可是我常常在关心问题，这个东西反叛力量推出来的人是不是会被反叛的群众？其实这个是我蛮关心的问题，所以只能这样回答你。哇，好，很棒，来，再来，赶快，来，有。那个铁志大哥你好，我是1992年出生的，然后是在台中这边有个小地方叫做4张犁，然后我外地念书回来之后发现，我们那个犁是犁田的犁，回来之后发现那里已经没有任何一个农村了，所以其实讲到这有点哀伤。那我在去年3月18号的时候，刚好那个时候我跟着一群人一起冲进了立法院，然后那时候我守着6号门。然后跟一群朋友就是奋战了很久，然后一直参与学运那些到现在，后来去了香港，然后刚好遇到国际书展，然后刚好老师你有在那边演讲，然后我有一个一起住同一个青年旅馆的朋友说，就是他觉得你启发了他是中国人，然后他觉得你启发了他非常多民主方面的思想还是什么的，所以其实我就是冲他那一句话，然后今天到现场来看老师，对，好，谢谢，然后。其实，我这样子，这1年来我看下来，到昨天前几天吧，没有很久，有一个总统府前面的亚投行的抗议，然后其实我觉得很恐惧，因为我觉得脸书它的发明就像是一个舒适圈，一个 comfort zone， 然后就是我们每一个人，他会根据我们按赞的东西显示我们的，所以我脸书一打开，全部都是社运的新闻，然后都是我们这几个人在按赞。对啊，我们就变成了一个舒适圈。然后我发现一件更恐怖的事情，就是当亚投行这一件抗议的事情出来之后，其实这个东西我很怀疑的，因为我们还不确定
要不要加入？因为大家只是丢出一个，他只是丢出一个意向书，我们不知道他具体内容，我们也不知道我们是不是确定要加入，然后就一群人去抗议了。然后我突然发现，这些人如果当你质疑一些声音的时候，我的师父，我是一个习武之人，然后我的师父是叶问的外甥，对，习武之人，对，然后我师父跟我说，中国共产党有一句话叫做“不是朋友就是敌人”。我觉得在台湾变成你不认同我就是敌人，那个时候只要你有质疑他们，或者说你不在现场，然后我就觉得他好像就被攻击了，就是对啊，你很厉害吗？还是什么的？我觉得很恐惧，我觉得日本也有发生过，就是学运那个时候很盛行，60年代的时候，然后70大家反而就是开始反感了，因为它好像变成了一种所有人都异口同声的说着一样的话，变成一种法西斯。所以，我想知道老师你有什么想法吗？关于这样子的一个现象，对，然后，对，这是我看下来的一个感想。好，谢老师。我觉得就是大家都可以讨论了，我也可以分享我的感觉。那我想符合重点，很多朋友就可以分享一下。这问题是我觉得是重要的问题。我先回答舒适圈，确实哦，就是尤其是现在又是我们回立法院的周年了，然后脸书最近又推出一个我是觉得很可怕的一个模式，就是你会看到去年的这一天你在干什么，这件事对我来说打击还蛮大的，就是阴影还蛮大的这样。OK， 然后杨浪确实，因为这一次好像因为我后来也是到民主斗争，那确实从依婷他们那边，我也是后来从他们，虽然我们有一个共同群组，到现在还在 run 嘛，在另外一个群组上面。那我们知道消息，其实以我所知，确实是那一次是民主斗争跟其他团体一起行动的。那确实也不是说已经是签订了或者已经决定了才去抗争，而是在事先其实是对于现在目前的一个倾向，就是政府的一个倾向，一旦一枪雷的北湖啊，所以他们确实是想要去发出一点声音，让更多人知道说，这是一个大家又必须重新关注的一个议题。那这跟去年的反服贸其实有共同的面向，就是在一个亲中的部分，还有在一个黑箱的这个部分。那我相信它是有共同。那至于你提到那个，就是好像只要不是赞同他，或是你到现场，似乎好像有点被排外，或者是觉得会被攻击。那我觉得确实这是一个现象，但是我不觉得说有这么严重啊。也许当你按了更多人的赞之后，你的数字就可以往外扩张一点，你就不会那么多严重了。那我觉得适时的去表达自己的想法，我觉得就是在这些事件里面，其实我们学到的嘛。就是我们在共同的一个大集合里面，我们有共同的一个目标，我们共同的一个信念。可是其实我们切分开来看之后，会发现我们彼此有很多的不一样。那我们也都学会在那些不一样里面去找共同努力的目标，以及我们表达彼此不同的东西。我觉得是要学习，不要害怕去表述。那不然就像你讲的，最后它变成一个法西斯。我觉得这不是我们现在会趋向的一个模式了。对啊，那。我觉得还是要必须去表达，而且这也是这个时代告诉我们最珍贵的民主的精神，就在于我们用自己的声音去发言。那也许当我们准备好，比如说我给资料收集好，或者说我们已经知道了，你就写吧。对啊，那我觉得它开启了一个共同对谈的空间，反而是里面最大的一个意义。谢谢。我觉得说得很好。对不起，再回答一个问题之前，我想先回答前一个朋友，就秋千问那个可不可以改变台北？我感触越想越蛮深的。我觉得可能没那么伟大，可是我们喜欢音乐的人真的觉得这种另类音乐跟摇滚乐，它应该是一个重要的一个另类文化的一个集结的一个东西。不管是它的作为一个空间的呈现，像我们刚刚也提到，一个音乐节，它可能不是一个音乐节，我们期待它是很多不同的另类的生活方式的一个节点。或者说一个 live house， 我可以想象中，或者在我过去的生命经验里面，这些 live house 它可能也不是音乐，而是很多的另类音乐的情景会在那边出现。乃至像于这样的展演空间，它有独立音乐，它有诗歌演出。那一个城市如果这样越来越多的跟摇滚乐有关的场所，我相信这个城市是慢慢的会改变。OK， 所以很高兴 Legacy 来到台中，扮演改变台中的角色。那第二个您的问题，我觉得是非常重要，因为
刚提到，就是我们看60年代学运、60年学运，在德国、在日本、在美国，最后都出现了那个激进化跟法西斯化的一个情形。就是说，包括德国赤军连，最后这个对于异己，那就是非常组织里面的异己是非常残忍的。因为的确社会运动有了一个问题，就是说有一个危险，因为社会运动都在追求真理嘛，我们在追求性别正义、土地正义、各种正义，所以很容易就自我绝对的真理化。OK， 我觉得这个东西是危险的，所以小五刚刚讲的非常的重要。就像我在回到跟这个书相关的议题好了，那很多人说哦，那你这么去颂扬抗议歌手，难道希望大家变成抗议歌手吗 ？OK， 那么5月天大家觉得他们表态表得不够多，是不是该骂他？我是觉得这样子，就是说，如果今天一个社会如果没有人，像台湾过去，我觉得主流文化是非常苍白的，小说也是，我们跟拉丁美洲比起来，因为很少电影文学在处理我们的过去政治压迫的经验。我觉得台湾相对苍白，音乐也是。OK， 所以我希望看到，我们都期待有更多这样的作品，但是当然我们也觉得要在也不希望所有的作品都被政治化，那就跟毛泽东一样。所以这个是比较健康。如果一个国家所有的文学作品、文化作品都回避这种问题是可悲的。同样，如果被强迫的要被政治表达，也是可悲的。所以，当然希望里面是有一定的多元性，那多元性的去争取是不容易的事情。我再举个我个人的例子好，就是说我们都知道2000年之后，这个几乎是本土主义跟台湾认同是一个新的高潮。我们大家都非常认同这个事情。陈水扁当选之后，我们都哭得一塌糊涂。但是从03年的时候，我跟我的朋友们成立一个组织。叫外省台湾人协会，因为我们都是外省人，但我们都认同台湾独立跟台湾认同。可是我们就也会担心说，在那个台湾认同的这个理念下，好像一直的声音不见了。包括可能，譬如说我们父辈的，虽然不是我们父辈的眷村的历史文化记忆，会不会在这个大的声音里面慢慢消失了？我们也不希望这样。那我们那时候一起成立，包括很多的民进党里面的工作者，我觉得我们可以跟两边对话。我们跟民进党太熟了，对。那我们也跟我们的父辈问，我们希望做一个桥梁，我们希望在里面去谈，比如说外省的记忆的书写，我们办了这样活动，包括文学书写、家书等等，希望在这个大陆上面去维持那个一致性。那当然，我们也跟我们的外省的朋友，或者偏蓝的，或者朋友或者家人说，其实本土化没那么可怕。很多时候，外省人对本土的焦虑是什么？我常讲，也比较少讲，其实是被外省的基因动员出来的。我自己非常愤怒这个事情。在我成长经历里面，90年代，外省人担心说啊，民进党当选就被推下台。很多人都照他们这些人去讲这些他们在动员外省的恐惧，获得他们自己的政治利益。这个是我非常愤怒的。这我们家人非常恐惧的。所以我们就觉得说，其实这是我们可以走到两边去了解彼此有不同的可能性。所以这个我想是需要很多人一起努力来维持说这个一致性，非常重要。好，谢谢哦。因为时间关系了哦，那其实我想我以一个是音乐创作者的角度来看哦，我想每个音乐创作有他创作的目标不一样哦。那对于我自己来讲哦，我希望能够去提供不同的面向哦，让人家听到也许我的关怀，我对社会的关怀。那曾经有一个人也是这样哦，他跑来跟我讲，他说。张瑞全，我听你的音乐，然后我本来是一个这个业务，哦，整天到处跑来跑去，哦，找生意这样子。但是有一天有朋友拿你的音乐给我听，我隔天就辞职了。我说不要这样子，我没有这个意思啊。哦，我从来没有想，我的意思说，我从来没有想过，就是说，当然不是说我的音乐多伟大。而是要回到我刚刚讲到，在那个某个时刻，在某个背景，也许在某个人他在那个关键的时刻听到了我，也许某个音符哦，或是我的某一句歌词触动了他，想要去改变自己，那个改变就是我们所需要的，对不对？他辞职，但是我听说他后来也在做音乐哦，而且其实你们可能都听过他的音乐哦，甚至。也许你听过他的音乐，没听过我的音乐哦，那也没关系，对我来讲没有关系。真的，你听过他的音乐，你感动，你去为你自己的生命做一些改变。也许我是那个间接的推动者，我也觉得我做音乐值得，做值得。所以我在2年前的时候，在这个我现在有秀出来哦，就是这个反黑箱服贸的一个演出。
我还没其实我做音乐现在最大的一个遗憾就是还没有任何一个运动使用到我的音乐太难唱了不好唱啊，不好唱，跟歌词太多了歌词太多了。没有，所以我故意这样讲，就是在暗示小虎下一次那个音啊，那这首音其实的确对我来讲意义很大就是它其实快点做一首翻亚投行。所以它意义很大，就是它其实是我想把我对于台湾的民主历史，特别是228事件还有白色恐怖的这样一个历程，用音乐的方式，用 rap 的方式去表达出来。因为铁子也提到，它其实在台湾长久以来很少有人做直接的这样去表达，因为我们有很长期的一个38年的戒严，很多人害怕。譬如说我们金歌《红红的太阳下山了》，咿呀嘿那首歌《红红的太阳》代表是共产党，它也被禁了然后咿呀嘿，它那个只是一个怎么讲语气吧，一个声音的感觉。他的意思说一最黑啦一熊黑他的意思就是你的意思在说我们很黑的意思吗那就被禁掉了那这首歌音对我来讲意义很重大，而且那个时候其实也跟我也稍微改了一下我的歌词因为我稍微对于这个洪仲丘的事件做了一点点回应在这个版本里面我应该可以听得到，我们就今天用这样的一个作品，不是什么最好的作品，但是音乐是有力量的，音乐是有力量的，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今天今天最后这边我们让铁士来跟我们说做最后一个结论我想这个是非常重要的来。没什么伟大的结论，不过瑞全是我老朋友，所以今天第一次来这个其实蛮感动的，看到他经营这样的一个空间，想要传递一些不同的讯息。我觉得今天讲摇滚乐，对在座喜欢摇滚乐的人都感受得到，就是说，其实不要谈什么抗议或政治，其实摇滚乐其实一直在提供我们是一个不一样的一个生活态度，对生活的想象。我去年写过一个文章，就是 Kurt Cobain 的巴拿当过世20年，前年写了一个文章，去年写的文章。我记得我看到自己访谈里面有一段蛮感动的，他的专辑最红的 Nevermind，OK， 但他其实不是什么都 Nevermind， 不是让大家什么都不要介意，他觉得有太多重要的事情，其实没有人介意，那是一个反动。他们可能不是什么抗议什么政治，但你知道柯根本是很关心包括同志包括女性这个问题。他其实他有一个访谈，特别是说他们玩音乐，如果他们成名的话，其实想让大家知道，你生活有另外一种可能性，不是只有去做大律师赚大钱。其实这些相信独立音乐的另类音乐都觉得说，我们有没有可能去追求另外一种生活态度，在主流的告诉那种，比如说台湾该说的陈怡达，只告诉那种成功学OK， 或者7岁赚大钱什么平凡上班族赚到第一桶金之类的。那这个主流价值不断给我们这个东西，那其实摇滚乐这么多喜欢摇滚乐玩摇滚乐，其实也要抵抗这些东西，追求他们自己所相信的信念。那么我刚刚提到，各位都参与，也都了解这几年台湾，我想有很多的改变，新的价值被提出来。下午这个朋友，新手书店的朋友带我去逛了一圈，去了好办。也这边新竹在那边举办，还有一些不同的小的咖啡店或者不同的点，包括这个景点。我自己觉得当然很惭愧，对这些地方其实这2年还没机会来，所以今天才来到。我知道还有很多地方值得去探索去看。可是真的看到，包括有做 live house 的朋友，就是这个地方台中感觉上是，我觉得是一个很棒的地方。这么多朋友在努力，重要的是我刚刚说的这些朋友，大家结成一个网络，在推动一个我们彼此都分享而且都相信的理念，所以很希望大家去支持所有这些在地的这些机构 ，OK。那么对我很难得来到台中，再努力来就会来好几次 ，OK。所以25号在24号，礼拜五在这个星期五，题目什么还不知道，但我想讲香港，就不要讲这个音乐，不要卖出了，因为我要从香港回台湾，搬回台湾来，所以分享的是香港这2-3年的政治跟社会运动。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那另外在礼拜6会在新手书店即将整修重新开幕，会讲什么还不知道，但是应该会找一个，因为既然在台中音乐有3场都是不同的，会找一个朋友来对谈一些有趣的事情。那当然新手新开幕应该很值得去支持这样的独立书店，所以谢谢大家，谢谢。那
另外一个身份是英文老师啊，哦，所以你如果要上课也是可以找我，总是要有一些固定的收入。但是我的意思是说，甘地讲过一句话，哦 ，In a gentle way, you can shape the world。哦，用一个你可以，其实每个人不渺小，用很微妙的一些方式，你是可以撼动这个世界的哦。音乐当然也是。OK， 我们就在这边祝福各位，然后还没买铁志的书的也赶快买，好不好？因为他这边可以帮我们签名吧，可以然后，那如果你买了我唱，这丑，那更要签对，赶快看一看有多丑啊！然后有比课文丑。好，啊真的哦，哇，哎，啊现在还有一本，这本还有，我偷来。好，对，对了，这我拿的了，哎 ，OK， 这本还有一本，这边还有一本可以卖，没有关系哦。然后这边还有2本哦，其实我把它这3本我都收集到我们店里面卖了哦，所以你有需要的话哦，可以赶快去买哦。然后我的专辑也有了哦，然后我的字也很丑哦，所以也是可以签名的，也是签名的。好，我们今天就谢谢各位，有机会我们再见，好，谢谢。